里又拿着手镯来我们这里测试包金了。这两个手镯比较特别啊，是我们代理亲手手工加工定制的。那么不管你是加工定制的还是你买来的银子，在我们这里通通包金。那么下面就看一下效果如何，话不多说，直接开始干活。那么现在包金呢正式开始，在开始之前我要说一下，我们这边呢就是说银子上面包多少金，你想包多少就是包多少，包上去的都是真金白银，支持全国付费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包金正式开始。在包金之前，我们先进行第一步清洗。把我们所要包金的首饰进行第一步，先把上面的油渍污渍把它通通洗干净。开启我们的卷轴，清洗正式开始。那清洗干净以后，我们再进行第二次的深度清洗以后，正式开始包金。开启我们的水槽，把上面冲洗干净，用我们的纯天然自来水。包金正式开始，在包金之前，最后再让大家看一下银坯的颜色。马上包完以后，就变成了真正的金包银，上面就会产生一层金皮。现在包金正式开始，我们放入缸中，打开我们的旋转，开启我们的开关，开启旋转，包金正式开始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里面的银饰已经开始慢慢变黄，已经开始慢慢上冰。包金已经结束。哎，首先呢，我们先拿出来看一下包金的效果，黄黄亮亮，非常的哇塞！古法的包出来，原底它就是古法的，亮面包出来，它就是亮面的。因为包金刻度还没有到，所以来说我们要接着包金，接着倒。